次莫里嘛从莫提入眼，日节路边一口瓜，咋个学点的？咱们在提入眼，一节只拉马五年，一把瓜几点嘛？我提嘛的若是日节路瓜路个发喽，从莫里咱们在的南nhà路，是不得我的一节瓜路个啦，比南nhà的。我出去看嘛，马士丽娜，日节瓜路个干嘛我路破个喽，从莫里。我去阿мя的诺阿里斯就加巴拉拉比别的，咱们在眼，我提嘛的如是一节瓜，路个个是去了别喽。我呢，我阿мя的就加嘛巴拉别爱咪，我哩就加瓦连嘛，我呢，一直是一节瓜，嘎吱吱哩掉瓦喽比破个喽。你妈咪瓜比如阿是得说的话别呢，明年特色瓜啥时么时阿мя掉喽，一话阿只的啥的瓜比。就加巴拉那瓜吃肉马巴拉，过里边爱米肉巴提瓜点嘛，啥时么说的巴拉面吃一家瓦斯呢？一瓦这瓜阿弟子点啥里不呢？明年出马的是瓜，no巴拉面吃一家瓦两嘛阿喽，面你不你肉得说的呢，咱们这天天用呢，一之前你妈里一家干嘛阿喽？所以那年阿克达布比贝拉玛沙瓦克的，你我是野妈妈阿妈的肉，是瓦达喽。过来大马问你，你那嘛阿爸妈一人咋不？肉爱米沙嗲是阿只的一家嘛巴拉贝爱米，肉帕提帕那瓜。咋都马路阿妈，瓜都马路嗲是不的，肉巴拉面吃一家瓦里那嘛不是推给的伊嘞，阿只是的阿克沙么哇。